要查大家一位算无够，两位算来到贵台湾来行透透。大陆游客一日无爱来了后，台湾有一寡饭店业者拢想讲靠山帮，靠拼倒，靠家己上介好，希望会当发展咱台湾的旅游市场。家己这间饭店做贵台湾，敢若因遮有的细院裤仔买，互大人囡仔拢会当耍，请真侪老爸老母带囡仔来体验。另外，考虑到现代人爱饲宝贝动物，业者特别设一个宝贝动物专用的套房，互主人伫咧饭店内底看电视。音幕就会当知影讲宝贝动物伫咧创啥，伫咧网络界嘛引起话题。木马咧人龙阁，囡仔坐伫咧顶悬，大家阁欢喜甲喙笑目笑。这毋是游乐园，是一间饭店，这是为囡仔特别来准备的铁佗设施。刚好又新开，又刚好有旋转木马，因为我大女儿很喜欢，对吧？所以我就挑这间。好玩吗？国旅议题雪梨发热，家己这间饭店的业者上准出世要来抢攻亲子的客店。除了有这个，互大人甲囡仔拢会当做伙乐同的金龟鹅木马，业者还有开放互猫仔、狗仔这些挺生物做伙来度假，设置一个挺生物的专属套房。饲主透过饭店的电视荧幕，就会当随时来看到挺生物的状况。就这样子把它浇淋下去。5斤重的樱桃啊，先用广东式的方法来甲烧，搁甲淋这个烧的陈年老酒，皮切搁未擦丝，安尼互人食到头毛强要扯起来。这毋那饭店的设备真成人。业者用嘛真清楚讲，爱用食的来掠掉人客的胃，安尼才掠会到人客的心。我们在之前所做的一些策略上面，我们就已经有避开这个陆客的这一个部分。有些可能没有生小孩的，但是他大部分应该也都会养宠物。对小朋友这一块的这个家人肯花钱的这个部分，即马大陆客无要来，规台湾的观光区饭店的业者拢想尽步数。出奇招，要来抢人客，希望会当增加国旅的客群。记者综合报道。